第92届奥斯卡颁奖典礼周日晚在洛杉矶杜比剧院举行。韩国电影《寄生虫》击败呼声较高的战争片《1917》，摘取奥斯卡最佳电影桂冠，同时还赢得最佳导演、最佳国际影片及最佳原创剧本，共获四项大奖。언제나많은영감을주는제아내에게도감사하고또저의대사를멋지게화면에옮겨준우리지금와있는우리멋진기생충배우들에게도감사드립니다《寄生虫》由韩国导演吴俊昊执导，是一部黑色幽默惊悚片。影片情节简单，反映了韩国当代底层民众的心态和生活状态。导演通过两个家庭的对比，揭示了社会阶层的差距和矛盾。《寄生虫》是韩国百年电影史上首获奥斯卡大奖的影片，为此，韩国总统文在寅表示祝贺。奥斯卡最佳男主角奖由小丑主演杰昆·菲尼克斯获得，这也是他首次获奖。女演员雷尼·齐维格凭借《朱迪》获得奥斯卡最佳女主角。2004年，齐维格凭借《冷杉》获得最佳女配角，成为第七位获得最佳女主角和最佳女配角的演员。电影《1917》凭借电影中长达九分钟、一镜到底的高难度拍摄手法，为观众营造出身临其境之感，获得最佳摄影奖。本年度最佳原创歌曲为火箭人的《I'm Gonna Love Me Again》。新唐人记者闫希报道。